后呢，我觉得非常的深切，先不会看大家的脸色。即将要开录了，他说他的鞋子还没有拿，在书画间里面就开始粘他的指甲。他的经纪人已经把鞋子拿回来，他就还在那边慢慢粘，全场都在等他一个。他让大家浪费那么多时间等你一个人，凭什么？自己讲坏话的时候，他们情绪好高啊！来看一下，恭维一下，很不喜欢的影片。会讲名字吗？来喽！会逼掉。心目中比较让你困扰的艺人是？太爱脱衣服，不太喜欢他那种肌肉吧？应该是。他其实只有来过节目一次，但是他做了一个举动让我觉得非常的生气，而且不会看大家的脸色。他当时已经即将要开录了，然后主持人都已经要进棚了，他才说他的鞋子还没有拿，然后他就请经纪人去帮他拿，之后他就坐在位置上，坐在书画间里面就开始粘他的指甲，粘到他的经纪人已经把鞋子拿回来，然后问他说要不要先进棚，先把鞋子穿上，他就还在那边慢慢的粘，然后等到他一弄好之后，然后进到棚内再慢慢的把鞋子穿上，然后全场都在等他一个。为什么要让大家浪费那么多时间等你一个人？凭什么？好气！我跟你讲话不看我们就算了，要跟你对东西也不给对，但你准备的道具我们要给你，也不给我对，那我是要做什么工作？好气！你如果对东西给我，你就干嘛？你认真走心，认真气耶！去他活动工作，然后就是到现在已经过了五年，到现在都还没有给我钱。哇，太久了。情绪好高啊！而且这样比起来，觉得刚刚讲那些好话是硬讲的。对，这个很精彩。而且你可以看那个他的那个纸袋是一直这样，一直这样。对，气太大了。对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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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全场等，粘指甲，然后木中蓝色鞋子的，你们应该知道，网友会知道吧？帮我们找一下好了，蓝色鞋子。哇，哎，给线索，哎，他们气到给线索，没来过几次，110公分，这么精准哦。女生太会拖时间，下不动，110公分不多哎。那个人是谁啊？大头症。还有再多一点，这个很难。文哥上我不常来，漂亮吗？好想猜，可以让 S 姐，他一定会觉得不漂亮啊。